小艾丽说故事：贾克的洗衣机。波波和他的朋友们正在森林里玩耍，突然他们发现有一艘飞船停在了森林的边缘。波波和他的朋友们很高兴地迎接了外星人，他们注意到外星人带来一个大型洗衣机。外星人贾克告诉他们，这是他们的洗衣机，他们想要用它来清洗一些脏衣服。波波和他的朋友们感到很新奇，打开洗衣机想看看里面。不幸的是，他们不小心掉进了洗衣机里，开始被疯狂的水流拍打着。波波看到他的朋友们被卷入了洗衣机的水流中，他迅速拿出了他的魔法乌克丽丽，他演奏着魔法乐曲，引导着水流的节奏。水流变得平稳了，同时也帮助他的朋友们在水流中找到了安全的位置。波波和他的朋友们成功地度过了这场危机，外星人也非常感激波波和他的朋友们的帮助，他们承诺会小心使用他们的洗衣机，并且不会再让这种事情发生。从此以后，波波和他的朋友们学到了，不管在什么情况下，音乐总是能够帮助我们度过困难的时刻。他们决定将这个经历分享给其他动物朋友们，让他们也能够学习到音乐的力量，一起保护森林，保护自然。想要听更多的故事，记得要订阅、按赞哦。下次见，拜拜。